欢迎收听重生黑道聂正飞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小说和频道，记得订阅和点赞哦。第5章火烧连船。旭日东起，金色阳光浅浅洒下，包裹住整个西盘拍卖会。湖面上波光粼粼，火红的颜色，灼热的温度，与刚出门的景雅感受到热气扑面，如同在寒冬中泡着温泉。当然是忽略眼前黑压压的一片人，江面被熊熊大火燃烧，喊叫声、哭啼声，还有逃跑和跳水的声音此起彼伏。这时候，一位深色衣服的男子对着岸边的男子嚷道：“军民，你要做什么？”军窗里的人纷纷探出头，很多人都认出对方就是昨晚拍卖会的军家人。本来是一艘警官船，有几条圆铁金链互相锁住，防止浪把船冲走。可现在军家人在上面洒满了焦油，甚至水面都是黑色焦油的味道。就算有人想跳水逃生，也逃不过水里的烈火。军民微服的肚子，满脸怒气。我们军家也不想与任何一个人为敌，但昨天你们当中一位偷走了我的玉魔丹，只要交出来，在下保证会既往不咎，立刻接大家下船。玉魔丹是他花了天价买来的，本来是想献给家主的。家主关缺最疼爱的儿子关阳重伤，而卧在床半年有余。经过多方的打探，只有玉魔丹才能康复。因此昨晚就算被对方血宰了一顿，关明也咽下这口气。可是没想到刚出会场就被人暗杀，差点送命。这种种巧合让关明不得不怀疑对方的意图。玉魔丹一定还在对方手上。一整晚从关家调动大批的喜事、暗卫、法师，准备围攻这里。果然刚一进来就遇到很多喜事的作案，更加确定自己的猜测。因此立刻让人做法，把船上的金铁链和水里施了火，利用火攻来阻挡他们的去路。听到他的话，船上的大商都失了眼色，每个人都顿时惊慌和愤怒起来，一个个情绪激动起来。关明，你的意思是我们偷了你的丹药？你这是血口喷人！一个年轻男子叫嚷道：“是啊，快放了我们，不然等回去，定是你们关家好看。”居民，你什么狗东西劲！突然，嗖的一道破空，一柄木剑直插了刚刚在讲话的那个人的嘴巴里。男子睁大眼睛，似乎不敢置信的。群中有不少女性也害怕地叫嚷着，尖叫出声：“啊，杀人啊！”军邪冷眸厉扫，冰冷克制：“闭嘴！”银侧目看着站着妇人旁边的男子，握了手中的佩剑，缓缓道：“若是再听到哭声，我的刀立刻让他们见阎王。”一位男子颤抖地指着银道：“你是关家的银护法？”“什么？你说他是关家银护法？银护法是谁啊？关家不是这次拍卖会的卖家吗？难道……”马上的，关明的目光就死死盯着军邪，带着公事般的笑意。在下没想到这次拍卖会竟然能请军家当家亲自来，实属荣幸。刚刚有多得罪，望军当家能下船和在下相好如何？哼！军邪冷酷一笑：“商量，你配合本王商量。”
景雅见对方脸色铁青，不由得暗自挑眉。军邪真嚣张，一点情面也不留。呜呜，景雅不得不重新估量逃与不逃的结果。周边众人都像在看杀人犯这样盯着自己，和眼前一排排神射手不禁打了一个寒战。果然跟在军邪身边最危险，因为几乎所有的神射手都是对准了军邪的。整个花船被烧了一大半，浓浓的黑烟，灼热难挨的高温，不断倒塌的木桩，快要压塌船上最后的一根稻草。景雅浑身是汗，被大火昏烤的脸蛋红黑均斑，时不时躲避落下的残垣断壁，可越是慌乱，越是要镇定。一个男子按耐不住，颤抖开口，他不想死。军当家，我们可是无辜的，有什么大家好好商量，以免丢了性命。抓起手边的长剑，朝军邪杀过去。对方的武功不低，面带杀意，双眼死死盯着阻挡他前面的雷，借点力，飞身而起，软如轻灵飞燕。转眼间，两人飞身的数尺，互不退让。其众人看子纷纷上前，与雷交缠在一起。眼见众人杀上去，距离军邪只有5步之遥。白衣营对军邪微微点头，也挥剑加入战斗。接着迎一个侧身，景雅只听到刺耳缓缓看过去，一双眼眸顿时瞪大，甲板船漫，甚至自己的衣服上都沾染血汁，地板四处都是散落的手臂、双腿、头颅、耳朵。景雅再也是支撑不住，用力稳住身体，狂吐不止。苍白的脸色加上不断摇晃不稳的大船，景雅心中不断呐喊：上辈子是不是偷的太多了？这辈子又没来得及的烧高香，导致今天的这个惩罚。雷只用仅仅不到5招就解决了对方，这只是有顶尖杀手才能做出。岸边的官民看到这一幕，抓着马旋的手不由得更紧，心中的吃惊和震撼不可谓不大。这样的人留不得，若今天让他逃了，那今后……官民的脸色阴沉的可怕。他说：“快放箭！”瞬间做出决定，一定不能让他活着。背靠船员的景雅吐得一塌糊涂，刚想缓气，就听见不远处传来嘶嘶的声音，微小的破风之声，他伶仃大作。这声音他自己非常熟悉，以前一次去土豪里面偷窃的时候，对方在暗格中藏着就是这样的小钢针，幸好读得及时，钢针上没有毒，不然小命堪忧。条件反射般，身体的行为快过意识，一个打滚躲开无数带着火苗的长剑，回头一看过去，刚待的地方瞬间被扎成一个刺球。景雅脸色瞬间苍白，再也顾不上什么，东穿西躲，往军邪身边跑。他武功绝对是最高的，存活率也会最高，不管3721，一个连环锁式的捆绑，死死地抱住军邪，怎么拉也拉不下来。军邪先是一愣：“你在做什么？”立刻脸色铁青，恨不得一巴把景雅打出去。景雅快速说完：“他们是用火龙阵以火攻火。”他指着缸面最后一棵大树：“我要10米的距离，能做到吗？”纯真的大眼坚定地看着军邪，似乎在做最后的赌注。军邪扫了眼微看到的雷和银，他
他的语气很平淡。10米，多年的随从已经明白他的意思，是，真是默契。景雅心中一叹，甩开其他杂念，他要集中精神，胜败就在这一局。神偷的名誉并不是空穴来风，对这世界奇形怪状的功法他学不来，但奇门遁甲倒是略知一二。当然要了解这些，实属逃命方便。没想到今天竟然用在这儿。军鞋手中动作最急内功，猛地朝前方的水面打去，而雷和银分别朝后猛打，水花四溅，火声噼里啪啦，一股带着火焰的巨浪往对岸的人冲去，而整个吸盘花船被2股水流彻底打翻。不好，快逃！关明看见火焰朝自己扑来，坐下白马，横冲乱撞，整个射战手的队形瞬间瓦解了不少。不少人身上到处是火，怎么扑也扑不灭。军鞋冷哼，他的眉宇间杀气一闪10米，在船帆前的1秒腾空，借景雅的发丝准确无误地落入岸边的大树上，猛地一个借力，军鞋扣着景雅稳落地落地。此时空中出现2道掌风，来者是关明的亲卫，却是关家最厉害的7英中的2人。军鞋，今天就让我们兄弟见识一下军家家族的厉害，上！军鞋深邃的眼眸闪过狠辣，挥手扯出腰间的软剑，朝2道掌风迎去。雷和银身上挂了彩，但依然向关明的死士奋力纠缠。君雅本来准备躲在一边，他只是神偷，武功也只有轻功最拿手。在这种不是你死就是我亡的杀人游戏，景雅绝对是没有什么同情心的，但前提也是他能打赢啊。不知是哪个不长眼的发现景雅是被军鞋带过来，拿起武器对着景雅砍过去。景雅裂开嘴角，一边闪一边嚎叫，他这是做什么孽啊？军鞋都是他害的。军鞋和2人在空中对掌，反手一个错位，紧紧抓着2人的手腕，2人顿时一惊，想收手已经来不及，惨叫声看着自己深深被折断的手腕，还来不及痛呼，在张嘴瞬间，军鞋的身影来到他们面前，用折断的他们的手臂狠狠掐住他们的脖子，咔嚓！啊！那2位兄弟被军鞋如同丢垃圾一样丢进湖中，滋滋的焦味道在空中蔓延。本就胆寒的关敏看到2鹰撞身火海之后，脸色苍白，扯着缰绳调转马头，手中长鞭一挥，想要逃跑。滋滋一道清风，狂奔来的骏马的腿被打断，马身重重摔在地面，关明重重摔了下来。这是他一天内摔了2次马。此时的关明如同苟延残喘般不断后退，惊恐地看着离他不远处的军鞋，恐慌后退。刀剑对抗的声音慢慢地停歇，不知道从哪里冒出大量黑衣人，很快加入雷的队伍，合力将关明百位的护卫彻底的消灭。靠，到底有没有天理？他的命到底是谁救的？本来以为对方是自己的人，可看见眼前穷追不舍的人，是不是帮忙解决一下？在景雅对雷暗示好几遍，他都没有任何反应，满头黑线。被躲得异常怒火的景雅冲向不远处的军鞋，死也要找一个垫背的。眼观鼻，男子气息
铺散面积。景雅猛地俯身，抱着军鞋的腰身，一个360度旋转，紧紧地缩在身后。堪堪躲过头顶大刀，只落了一丝乌黑的秀发。军鞋脸色铁青，啪！他浑身散发出一种威压，食指和中指夹着的钢刀一个用力，银光闪闪，破碎一地。眼前的男子被内功震得七窍血流。景雅微微睁开紧闭的眼睛，看对方被军鞋轻轻松松地解决，顿时松了一口气。果然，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。正当他准备舒展较硬的身体，还没放松，一个大力扣住他的脖子，接着军鞋冷冷传来：“景雅，你好大胆子！你别那么小气，你的武功这么高。”话没落，一双大手猛地伸过来，景雅脸色变得难看：“神经病，做什么？快放开！这军鞋到底发什么疯？动不动抓他脖子，想伤人！”没有理会君雅的挣扎，手臂朝后一扔，君雅感觉自己抛向天空一样，重重落在地上，滑行了半米远。这集播讲完毕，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可以给个赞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小说和频道，那记得订阅和按起小铃铛哦，那就不会错过精彩的节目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